3. 音效，碰撞时电脑会发出声响，透过 PC 喇叭或外接音响让系统发声，它属于 Windows 预设音效，也可以设定喜爱的声音成为效果，不过通常不会去改喜爱的声音。A. 结合条件问题，没声音且无法脱译模型，不见得是碰撞，多半是组装距离没算好，所以音效算是强调面的检查互补。虽然大家爱看显示面，但听声音会比较具体，因为显示面不见得在眼前。B. 声音控制台，音效会和 Windows 的系统选项、音效、声音控制台的音效它这个步骤还蛮多的。再来就是 SolidWorks 的系统选项，一般勾启用 SolidWorks 事件音效。目前的画面是 Windows 的声音音效，从层次事件会看到 SolidWorks 的项目。你可以指定声音，如果没有指定声音，它就是无。